这种割草机的，你看用电池的，锂电池的，电池电压12伏特的，有的贵，有的便宜，可能是那个电池好坏有关系的，电力够不够啊？然后用了几分钟就没有电了，可能刚买来还可以，用没多久就不续电了，电量很小，很快就没电，或者力道也不够了，割草力道不够，扭力不够，可能是那个电池的问题。然后接上那个汽车用的那个12伏特的电池，方形的电池正负极，旧车线接上那个打草机，那怎么做呢？你看那个电池有正负极的地方，用那个钢片比较细的那个钢片夹住，钢片夹那个尾巴那个地方穿过电线，再接到那个，或者是直接用旧车线的夹子夹住试试看呢。不要把那个车子的电耗光不见，造成没有办法启动哦。那老车都要那个打开电源，你要默念心经1次，然后有足够的时间让它功能力量电量够了，然后再启动比较容易。